欢迎收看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司新闻议题中心偏恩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我们联合制播了网络视讯的节目，我们希望透过人物的专访来让大家一起来讨论有关于在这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持续去关注的，不管是从制度来讲或是法律来讲或是整体的社会文化结构需要再去切入了解的一些面向哦。我们其实接连的两集都在谈上次八百壮士在立法院发生的这个冲突的这个争议哦。那当然我们跟其他节目可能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我们不太想要去管那个冲突的本身，而要去管这个冲突的过程，或者是这个冲突它相关的受害者，或者回到这个议题本身来看。所以在前两集我们谈到的这个主题其实是在于有关于在现场啊，我们从这个冲突去看这个现场的警察他的劳动权或者整个国家对于集会游行的这样的一个管制越来越严密啊。另外一个我们跟大家谈到的是从这个在现场有这个记者被打，然后我们去谈到有关于这个记者的工作权，包括还有包括新闻自由、专业自主的部分哦。那今天节目我们当然要回到这个议题的本身来跟大家谈有关于这个年金改革的这个部分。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是当时参加年金改革的委员刘佑学来跟我们讨论这样的议题。佑学你好。对，钟晓老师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想年金改革其实在台湾大概这一两年大概是最夯的一个议题，而且引起了非常多的争议哦。那当然我们看到媒体的报道常常会因为这个相关的行动者他做了什么样的事情而有了一些比较特别的关注哦。您自己怎么去看在这一阵子当中有关于媒体这个所谓的年金改革里头的这种相关的讨论呢？那大量集中在八百壮士的身上，这样子讨论是足够的吗？应该说这两年以来，我想我们的言论市场里面对于年金改革这个议题大概分成两个部分，两条路线。一条就是属于政府这一边的，大概就谈这个财务永续世代争议，就说如果今天财务面临到危机不改革的话，那年轻人以后就是缴多领少甚至领不到。那另外一边就是这个无良雇主毁约背信，当然就是我们谈的反改革的这个团体。那他们一直强力的诉求大概就是所谓的这个信赖保护原则，他们现在也想要申请大法官释宪。 对，这其实当然主轴是围绕着这两个主题没有错，可是他们在 真正进入到操作攻防的时候，其实我看到四个面向，四个应该是说抗衡的面向，四个轴线。这就我的观察了，第一个轴线大概就是他们的操作大概就是职业分立，再来就是这个世代对。你的意思，不管是八百壮士也好，或者是包括政府也好，都是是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分立的状况。他们两，对他们两边事实上的操作过程里面，都会出现这样的一个裂解的状态。就刚才提到职业跟世代，世代对峙，再来是蓝绿对抗，再来是统独对决，我觉得在这个里面事实上我看到这四个面向，那如果从职业分立的角度来谈，事实上这个跟这个台湾长久以来就是按照职业别下去区分，其实有很大的关系。那可能过去为了这个国民政府来台湾之后，为了巩固政权的需要，所以其实对于军公教而言，当然他的所得替代率高，他领的相对多。那这时候我们当然就去操作说，那台湾的另外一群人，而且是多数人，大概有1000万的这个受雇者也好，自营作业者也好，他们领到的年金就相对少，对，就出现这种第一个裂解，就从职业来，再来是世代的部分，世代部分当然他们就会讨论的是这个军公教人员他的这个所得替代率高，给付水准非常高，对，所以造成政府的财务上的一个问题，当然他就吃，他意思就是说他吃垮了年轻人的未来，那就造成世代的第二波冲突。第三波冲突，我自己的观察，当然从蓝绿的这个角度来切入哈，因为我们知道，其实长久以来军公教人员大致上就是，国民党的支持者居多，这当然他有他自己的一个历史的渊源了、啊。是，那这当然也是马英九时代想要年金改革失败的主因，因为这都是他的铁票区，对，所以才谈做铁票就是生锈的问题。
那对于民进党来说，他当然在改革这一块的时候，他不会手软。嗯，好、哦，那其实因为这种无论是族群或蓝绿，希望能够从这个年金改革当中去获取选票或获取政治利益。嗯，其实这不是历史上的第一回。对，就说过去也时常发生这种事，譬如说刚解严不久，民主化刚开始的阶段，民进党在1992年的这个立法委员的选举里面，嗯嗯，事实上也在操作这样的一个议题，比如说会去诉求说啊，老欧啊都有政府照顾，嗯，那为什么韩籍啊都没有一点照顾这样子，嗯嗯，所以后来才迫使政府推出所谓的老农津贴，是一直到现在，嗯，所以蓝绿的对决，事实上在这议题上就会使年金的这个本身这制度本身的焦点就被模糊掉。嗯嗯，那其实这种例子其实很多啦，比如说包括核四也是这样子，嗯，就对最后会陷入蓝绿对决，那蓝绿选民归队反而就模糊了议题本身，我们就没有那个理性的空间去讨论说哪一个制度、哪一个政策、哪一个走向是对台湾好。这个常常是台湾在公共论述或是公共讨论里面经常会出现的一些状况。其实不只是这样，包括可能在前一阵子台大校长这个遴选的过程当中，你会发现最后还是变到这个所谓的归队。可是对于所谓的大学自主到底叫做什么，或者是说大学自主当中国家跟大学跟这个财团之间的关系是什么，或是相关的法律是什么，其实这个部分讨论相对之下是比较少的，哦，是。可是回到这个年金改革的议题的本身，刚刚谈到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嘛，就是因为整个国家的财务出了状况。那到底国家的财务出了什么状况？国家在年金上面，我们常常讲说如果年金不改革它就会破产，那我们的年金到底出了什么问题？是，好， 我先把上一题讲完，嗯，就说在这样对决的气氛之下，事实上会带来两个影响。就一来就是说它当然不利于社会团结，所以未来我们希望的制度应该是能有助于社会团结的。嗯，第二个是说当这样的一个氛围之后，我们想要理性讨论，比如说这次的改革可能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嗯，它后果是什么，以及未来应该何去何从，其实我们就没有无从讨论起，就无从讨论起。嗯，那回到老师的问题，就说到底年金的财务的目前的状况是如何？如果我们当然我能够理解，也能够在某个程度上同意说，这是就是一般的年金改革的方法，就是多缴少领晚退这件事情，嗯，是当下其实不得不也是唯一的选择。嗯，如果当我们的年金的基金，每一个基金，不管是军工教退抚基金也好，或劳保基金也好，已经到了一个认为比较危险的，就它的可能基金的存量不足，嗯，或者是说像劳保已经到今年进入收支逆转，就是支出已经大于收入了，嗯，当然它水库里面的水位就会慢慢的下降。但在这情况之下，你唯一立竿见影马上有效的方法就是叫大家多缴少领晚退这件事情。可是我觉得我们必须要去谈说，那到底这样改了以后的副作用是什么。嗯，就是说军工教当然如同我们刚才讲，就是说他比较有本钱可以 让政府砍，嗯，哦，他砍完一次可能他的 还足以足够还有一定的所得水准。嗯，那可是我要谈的是说，欸，如果因为这次改革之后，我们根据这个政府的数据啊，嗯，2049年跟2050年，大概这个教师的退抚基金还有公务人员的退抚基金一样会面临到用罄的问题。嗯，所以换句话说，可能10年后或15年后，我们又再进行下一波年金改革，又要再开一次委员会，嗯，就召集各方的代表。嗯，那时候的砍的基础就已经不是说军工教领太多的问题，因为军工教已经被打折了。嗯，那是不是要再打折一次？嗯，那劳工也一样又面临到这样的问题。嗯，那面临这样的问题，我们觉得那个危机在哪里？就是说，会不会有一群人他因为这样的改革，紧缩的改革，福利紧缩三减的改革，进入到所谓的老年贫穷的危机，嗯，我觉得这是我们担心的。嗯，另外一个要说的是根据政府历年的调查，就说我们去问说台湾的65岁以上的老人，你到底主要的所得来源是来自于什么部分，嗯，比如说是来自于保险啊，还是来自于这个储蓄啊。嗯，可是我们发现在2013年比较新的资料里面，其实台湾还有高达43%的老人，他主要依赖的是他子女的奉养。嗯，对，这是一个警讯，嗯，就是说
你的意思说子女的奉养，当子女的钱是少的时候，他的收入少的时候，他对于奉养的本身其实也没有办法提供太多，但是这个奉养是在台湾老年人收入这个所谓的是非常高的比例。对，这个就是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都希望台湾正式走入一个民主化或 福利国家的一个阶段之后，希望我们的退休生活是由政府或由制度性的社会福利来够承接你。可是发现我们的制度长得可能没有长得不完整，或者是给的给付不够多，就迫使很多的老人反而需要子女的零用钱来奉养。那我们现在担心的是已经不够了，结果现在又进行了紧缩改革，又删减了，那代表制度可以提供给老人的帮忙越少，那这样的一个力量又会转嫁给，就你这样的责任又要转嫁给家庭，那家庭当然就是子女奉养，那他的压力当然就又变大。那我要说是有人当然会说，如果我们不改革就是世代不正义，可是我要说的是，就算改革了，我们就是把福利的这个奉就是养老人的责任又丢回给家庭，就丢回子女，事实上那也是另外一种世代不正义。不过今天我们待会再继续来谈那个所谓的世代正义，或者是整体的这种所谓的分配上面的问题。可是回到一个现实的状况底下，对很多人来讲，就是或者是从历史来讲，军工教他领的就是比较多，其他人就是领的比较少。是，那我们把这些比较多的人的这种所谓的退休金或者是年金把它减少去挪移到其他人的这个身上，这个做法有什么不对吗？还是说他只是纯粹的砍掉，但是没有挪移到其他的那种所谓的职业类别的身上呢？是，就因为我们是职业分立，这次的改革事实上也没有去做到制度上的整合。那事实上，我们看其他世界上很多的国家是迈向整合。就你的意思说，职业分立就是他只有管军工教，但是军工教钱这个减少之后就没有留用的，没有留用到其他的地方。是。他这次的改革做法就是，我今天把省下的钱，以及我们常提的优惠存款18%的钱省下来以后，又重新注入所谓的这个基金本身，所以才可以延续到30年。好，如果那里面有做一些统计嘛，说如果我们今天不要挹注，就只单纯这个多缴少领延后退的话，大概只能让基金多5年的寿命。所以如果我们今天又把省下的钱又回到基金本身，才有办法延长到30年。对，事实上做法是这样。那我们当然比较可惜的说，我们这样做事实上我们只是在延续这样的一个制度的寿命也好，可是我们对多数人的退休生活是完全没有办法。应该也只是不是整个年金的制度吧，而只是在某种职业别的他们整个年金的这种所谓的更可以领稍微久一点点而已嘛。对，是，所以唯一处理到就是这个，可是这也是最简单的做法，就是说我只要撑过我这个任期里面，不要让年金这个危机在我任内出事，之后以后的事情以后再说嘛。对。所以简单来说，如果今天我们看到的这个军工教，我们先不管他的手法策略，他的争取的目的到底对不 对，或者他那个程序到底正不正，我们先不管他。但是我们可能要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今天如果在批评这些军工教，然后他军工教钱的真的减少了，可是对整个年金的制度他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帮助。是，那同样的，当我们再去批评军工教的钱少钱多，我们希望它降低，可是我们其他的职业别的人也不会因为这样子而得到受惠。你的意思是这样子吗？是，不会受惠，完全没有关系。他们是一个分立的制度，从以前到现在就是这样子。所以政府为什么会是这样的一个思考，我觉得倒是蛮有趣。因为你自己参加这年金改革委员会，你到底听到政府他在这样的一个政策上面，他到底他的真正的想法是什么？有没有考虑到一个所谓的更扩大这个所谓的裁员，例如说改变这个税基，提高这个所谓的抽税的这个部分，或者是怎么样去做这种刚刚谈到的流动，怎么去挪移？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回过头来讨论。欢迎收看本周的大圆仔报新闻。美丽华高尔夫球场工会成员今年初被裁员15人，随后发起罢工抗争。失业4个月，劳动部不当裁决结果出炉，判令资方构成工会打压，员工必须复职。劳动部判定，资方今年1月一举解聘工会10多人的行为是杀鸡儆猴，造成寒蝉效应，已经构成工会打压，违反工会法，此前无效。
美丽华高尔夫球场场务部员工成立工会以来，积极争取加班费等劳动权益。不料今年一月，公司宣布18人必须资遣，其中有15人都是工会成员。随后工会紧急发动罢工，但承受不了经济压力，仍有1/3的成员妥协接受资遣，剩下10人持续抗争。失业4个月，撑到裁决结果出炉的这一刻，员工们的心情都相当激动。美丽华企业工会监事黄阿海表示，这4个月以来，每天都要面对家人的压力与不谅解，现在接到判决结果，感觉如释重负。过去大学兼任助理因为是否纳补的问题纷争不断，教育部9号宣布，未来教学助理全面纳保，不再区分学习型或劳步型，不过研究助理则维持现行的分流措施。大学兼任助理分成学习型及劳步型，根据教育部规定，若兼任助理的工作与课程、论文、实习或毕业条件相关，将被列为学习型，学校便不需帮忙保劳健保，造成学校强迫助理休课以规避雇主责任的问题。教育部表示，本次纳保经费全由教育部买单，预计投入2.5亿元，受惠人数共达5.3万人，最快今年8月或明年元旦就能上路。政大学生林一之认为，研究助理工作杂物多，进行填调在实验室做实验也有一定的危险性，过去几乎每年都有意外发生，发生意外时助理是否被加劳保将决定助理能不能拿到自在给付。高教工会认为，研究助理也有提供劳务，有劳雇关系，学习型助理应该全面废除。桃园进棚工厂大火造成6名消防员殉职，2名外籍义工死亡，也让桃园地区的空气水质被严重污染。多个民间团体到桃园市府前抗议，希望市府能够跨部门检讨。台湾义工联盟发言人吴静茹呼吁政府公布进棚与西卡2场火灾的劳动调查以及住宿检查。他也呼吁工厂厂住煤分离造成的宿舍伤亡，桃园市府应该认定为职灾。民间团体表示，从2015年的新屋大火、2017年芦竹细卡工厂大火以及上个月的金鹏大火，接连3年造成20条人命与环境污染的代价。桃园市有32个工业区，超过10000家工厂，是全台之冠。这些工厂的化学物质从输入、储存、排放分属不同的主管机关管理，法规分散。即使成立特种消防队因应化学灾害，也只是末端的补救办法。只有加强源头管理、跨部门检讨，才能保障底层劳动者的安全。欢迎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在刚刚大园仔报新闻当中，我们看到教育部跟过去的做法比较不同了，他愿意把这个兼任助理能够纳保，并且这个有这个所谓的劳固型的，就是原本的这个所谓把区隔所谓劳固型跟学习型，然后全部变成劳固型。可是我们如果仔细看这样的一个政策的这些说法，还是有一些值得再进一步的讨论跟关心的地方。例如说其实如果你是一个领奖助学金，但是很多人领奖助学金他是一样的劳动，但是他会变成是我是给你奖学金然后你来劳动，那所以他其实并不会，也许未必会被纳入到刚刚谈到这个所谓劳固型的助理。那另外一个就是在这个研究助理的部分，如果你是做研究，而这个研究可能跟你的论文有关，那么这个也未必会纳入到这个所谓劳固型助理，你可能还是一个学习型助理哦。那但是其实当我们知道有些学门他们在做研究的时候，其实也会是他的论文的部分，可是你不能否认他在做研究的时间他也是一个劳动，就好像老师们他在做研究他去发表，那这个可能也是一个在劳动的过程嘛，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在讨论这些议题上面，我们可能更需要再进一步去理解跟这个所谓的更去分析的一些地方哦。那回到我们节目现场，今天是跟大家回到继续来讨论这个年金改革的问题哦。跟我们一起在现场聊天的是刘佑学，佑学你好。嘿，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刚我们有谈到你本身也参与这个年金改革，那你也去分析了在目前年金改革的这个策略上面，其实是一个叫做所谓的多缴少领晚退的这个概念在执行，而且是按照这个职业别，而这个职业别就算他少领晚退，他跟其他职业别恐怕也没有太大的关系。这个让我觉得很好奇，就是
政府为什么会去这样子思考这样一件事情，就是说从一个政府的财政的角度来讲，它应该是一个整体的规划，那这个它多到应该都回到一个大水库，然后我们再怎样重新分配。可是这样一种所谓的改革的方法，它真的改革吗？只不过它是把这个所谓的破产的时间也可能是延后而已，那但是它并没有真正的去解决年金所面临到窘境的问题嘛。是，不过从世界各国的经验来看，事实上这是一个最直接的方式，嗯，最简便的方式。因为其实多数的国家包括台湾在内，我们在处理年金的时候，在当初在设计这套制度的时候，就希望它跟我们的一般税收分开，所以我们都是额外在缴保险费之后成立一个基金。那这种专款专用的方式，当然就是它有一些好处，它不用花到税金的钱，之后不会有资源排挤的作用，所以就这样一个脉络下来，我们就长成了目前的这样的状况。那我们当然每一个职业类别它都有自己的一个基金。那刚才提到说这样的做法确实是快速立竿见影的一个，对于年金财务的稳定性上是有一定的帮助，这不可否认。我觉得不管谁上任大概都会采取这样的方式去做，可我比较值得忧心的是说就如同您刚才说到，这个基金只能维持30年，那30年后呢该怎么办？这边要提到，就是说多缴少领跟晚退这件事情，事实上可不可以在下一次年金又有危机的时候再派上用场呢？事实上是还有局限性的。怎么说？就说我们今天多缴，可是这一次的费率已经到18%了。到18%之后少领，军工教这次也少领了。未来如果劳保这边也改革，等于大家都少领了。对，已经打折过一次了。那下一次还有没有理由说可以叫大家继续往下砍？有没有空间？人民会不会同意？以及砍完之后会不会有贫穷的问题出现？这我如同刚才所说的。第三是晚退，其实已经65岁了。世界各国当然现在有国家到67岁。那是不是会这样一直？人民同不同意他继续这样延下去到67甚至到70？我觉得这是改革上的困难。所以我说，这些措施事实上只能用一次。那后面一定会有局限性。对，所以我们如何去控制这个财务，我们等一下可以来讨论，就是说到底年金是出了哪些问题。我们如果这种看起来是比较直接的方式，应该是说解决了表面的问题，可是年金为什么到底会破产成这样？但是它其实可能连表面的问题都没有解决吧，它可能解决的所得替代率比较高，领的这个所谓的退休金比较高的短暂的比较高的这些军工教，可是相对之下所得替代率没有那么高，领的退休金没有高，例如说劳工或是农民或是其他的这种所谓职业的种类。那下次年金改革如果用同样的方法，就是刚刚谈到的这一种所谓的多领这个少缴多领这个晚退这种做法的话，那么其实其他的这个所谓的职业类别不是会很惨吗？是，因为没有错，因为劳保目前的平均的老年给付的额度大概是16000块。对，那确实会如主持人刚才说的，就说劳保现在财务也是有点问题。所以未来的进行的方式也一样会要大家多缴。那晚退的部分，其实在上一波有2009年的改革，其实已经放进去了，已经会逐渐到65岁。那下一次要讨论的是给付到底要不要降的问题。对，那看起来是非做不可，也一定会这样做。所以我觉得比较可惜的，如同我刚才讲的说，我们要回去追溯年金为什么会涨，为什么会形成这样的一个危机之外，所以我们纵观世界各国的经验，就是说你今天当你在缩减，你左手缩减的时候，你右手其实要去想说要怎么样让这个老人 的所得不要有太大的变化。就是说你今天删减之后，你要不要从哪个部分来补它？从欧洲国家的经验，欧洲国家是个老牌的福利国家，之后它的年金制度相对完整，那它也比我们早面临到人口老化的问题。那他们的做法当然就跟我们一样，就在这个公共年金，也就是这个年金保险部分进行缩减，可他就透过其他的方式去倡议，希望纳进市场来。比如说有的国家会去补贴人民，是用税收的方式，税收优惠的方式，让你去买私人的保险，等等的，希望能够让你的所得水准不两者相加之后不会跟你以前差太多，有这样的方式。但我们对市场这个部分有疑虑。那我等一下可以来谈，就说那
我怎么看待这个问题？如果你这边势必要减少之后，我们要从哪边让人民的去用哪些制度去补足它，让它的所得水准不会跟往年历年的所有的退休者差太多？我觉得这要去思考的。我们等一下再来继续谈。只是说，我觉得比较有趣的就是说，我们今天在那边对金工教有很大的意见，可是其实即使我们对金工教有再多的意见，我们自己的问题它事实上是没有被解决的，没有被。所以其实这个所谓，当然我们对金工教在过去可能会有人认为那是需要转型正义一个议程，可是如果回到这个所谓的年金改革的话，那个真正的问题或者真正的对象、真正的矛头应该是政府吧？是。那台湾的这个政府当然也不是只有在民进党政府会出现这个问题，刚刚谈到事实上马英九政府就想要去做这个年金改革，可是因为考虑到这个所谓的选票，考虑到铁票，他都迟迟不敢动。可以想见的一件事情，这样的一个年金需要改革是一个已经好多年的议题。对，那可是到底台湾的年金制度到底出了什么样的问题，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况呢？就是说到底我们的年金的裁员到底从哪里来，我们过去年金的整体的分配的状况又是什么呢？如果我们就以劳保为例好了，其实我常讲，就是我之前在我们高教工会的内部会议，大概两年多之前，我那时候其实就提出这样的看法，就说，今天年金如果财务需要一个比较永续发展，它必须要几个要素，第一个是工资要持续的成长，第二个是劳动参与率要高，第三个是出生率要高，但是现在现在刚好台湾就三个条件，对，完全逆向行驶，就说我们工资停滞，对，之后劳动参与率微幅成长，之后出生率就是大幅的下降，惨不忍睹，就是全世界数一数二低。那你这样的一个根源，你就没有办法从现职的人里面去扣到他的保费，那保费流进来的保费一定少，因为你工资没有成长。可是你的另外一端的退休的人口变多，即便他领的不多，像劳保他领一万，平均才领16000而已。可是因为他人数越来越多，以及他领的越来越久，两边就会失衡，就会出现危机。那我要说的这个意思是说，年金制度的危机，事实上就彰显了其他政策的失败，就是我们劳动政策失败，对，我们的家庭政策失败，我们的长照政策没有很成功，所以才会让比如说。我们劳动参与率特别是女性为什么会一直提不高，因为她可能需要照顾小孩、照顾家人、照顾老人、照顾亲友，所以她被迫绑在家里面，她就变成一个潜在的劳动人口，可是她没有办法外出就业，她就没有办法缴保费，这是减少她的贡献。那我们如果看到说，今天台湾的托婴费用这么贵，幼儿园这么贵，这个养育成本这么高，那当然我们以及工资这么低，我们就会想说，那我们就不要生或少生一点，那当然我们的这个未来的出生率就会下降，那就会更失衡嘛，就会让年金奔向一个根本永无止境的危机里面，我们就永远都在处理危机，好，永远在处理这个危机，因为我们根源没有解决。所以其实事实上要解决年金让它能够永续成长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在于这个工资问题，那还有这个家庭政策，这些事实上全部都要绑在一起，一起来解决才有办法。简单来讲，就是说，如果未来的世代他的人少，他赚的钱少，对，那事实上要养的是现在这个世代，或是过去的世代的能力，他就减少。对，那所以这个是一个整套的一个政策的思考。是我没有办法单独切割，年金是结果。之后，其他政策如果坏，就会变成。更何况我们现在的切割是只有在某个职业种的这种切割。是，我特别要补充是说，军工教的问题事实上也是一样，就是台湾九零年代之后一直在倡议所谓小政府的概念，对，所以我们整个公家这个军工教里面，事实上就一直在减少员额，那公部门里面约聘雇越来越多之后，这个预缺不补的情况，那这个基金事实上就是个封闭的体系，就是自己玩嘛，就公务人员、老师、军人，那当你今天这个在职的人数。没有压倒性的多于这个所谓退休的人数，甚至越来越少的时候，那当然他就失去了平衡。更何况军工教的所得替代率又相对高，那当然加速这三个基金的问题。不过你刚刚讲到的这东西，它事实上涉及的层面非常的广。你要让我们现在的政府在那么短的时间，一个环节，它可能托育公共化，或是这个鼓育这个所谓生育率这件事情，可能对他来讲都很困难的。那有没有一些比较快的方法？就刚刚谈到，好吧，就是某这种职业种的去改革，至少让这个破产时间往后延长。
场，它可能是一个解决的方法。可是有没有别的方法？例如说，好，我们去增加税，我们去改革税制，让这个税的这个所谓的增加，那这个税的增加就回到了这个年轻的身上，可以这样子做吗？这个会不会是相对之下比较容易做的做法呢？嗯，应该这样说，用透过课征税收的方式直接挹注啊，事实上每个国家都会做，可是这不是一个，应该说不是长久之计。如果我们没有去解决我刚才提到那些问题， okay. 基金一样怎么像黑洞一样，怎么投钱事实上都不够，都会不够用。所以我还是我们来回到根本，就说这一代的老人，如果我这样称他说，算这一代老人是牺牲了。可是我这一次的改革，我们勉强同意说他用这样的方式换得一个三十年。可是这三十年不是我们什么事情都不要做，就这三十年我们有非常多的功课要做，我们必须要解决工资的问题，我们必须要解决这个照顾的问题，我们必须要解决长照的问题。就我们用时间来换取我们政策的空间，可以去介入多做，就让这个生育率或劳动参与至少回到一个比较稳定的状态，才不会让这个人口老化的速度这么快。但是这些说法在现在政府的年金改革相关论述里面没有，几乎是看不到的。是为什么？他就 各司其职，就是我今天这边做这边做。事实上国外的趋势已经是要把所有的政策要整合起来看了，甚至部门之间的横向连接就要变得非常的重要。就我如果我们没有彻底的解决这环环相扣的问题，我们没有办法单独解决年金之后不讨论其他的问题。就像我们前一阵子在谈工时好了，其实很多的研究包括台湾的研究在内 都在讲工时长工资低就是造成生育率低的主因。可是我们的工时的改革事实上就没有达到我们那个样子。如果我们今天在考虑说年金要让它永续，那过去那一阵子的工时改革应该要尽量往那个思考，是让人怎么样不要太累，之后能够有时间能够回归家庭，或者是参与他或者是去发展他有兴趣的公共生活等等也好。可是我们看起来在工时这边，就我们只单独的讨论工时的议题，可是我们并没有去连接一起思考说，如果今天工时下降，是我们对我们的生育率有帮助，会不会让我们的年轻人更有生育的意愿？那工资的问题也一样，我们要不要让更多的工会能够组得起来，之后国家更多的保护，不要因为组工会就被开除，那跟雇主能够谈判，能够获得更好的劳动条件，每一年的基本工资的调涨不要这么暧昧，之后也不要这个调涨的一个那种非常微小的幅度。那事实上这些工作都要做，因为你必须要让所有的人都在一个安居乐业的状态之下，那我们的出生率上升，我们才有办法解决年金的问题，那回到一个比较持平，但我们没有办法回到原本那个人口红利的时代，是退休老人很少，之后这个年轻青壮年人口非常多。可是我们至少回到一个不要让它往下继续一直坠下去的一个程度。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刚刚谈到这么多，可是这些当然是要慢慢一个一个环节去解开。可是你们其实也提到一个概念，就是所谓的基础年金。是基础年金是不是一个更重要的一种所谓的最基本的保障？是，就我的观察，其实多数的国家，包括台湾也一样，我们都以这个就业的这种年金保险，包括劳工保险，或者是以这个军工教的退服，就是以就业为前提，最后用就业提拨之后，最后我退休之后可以领到钱的方式。那因为在这个人口老化的趋势之下，你看我们每这些主要你的原本的所得来源都一直在下降，那所得因为我们必须解决财务的问题，所以所得替代率是下降。下降之后，我们就碰到老人贫穷的问题，就 这是一个 难解的问题。就我们今天为了财务，之后我们的老人的生活可能就会出现一些问题。所以我那时候一直主张说，如果我们在现阶段我们没有办法去用单一的这样的一个制度让老人过得好，我们就应该要往下去建构一个第一层的基础保障。那这个保障我们大概有三种做法，一种是目前的国民年金的做法，就要缴钱的。可是这个缴钱会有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发现它缴费率非常低，有非常多人都缴不起，之后它的给付又不好，那而且这个基金会破产，也有破产的疑虑。对，那接下来我要讨论说，那如果我们用社会救助的方式呢？救助老人，可是这个制度会有烙印的问题，会有行政成本的问题。事实上，它是一种残补性的，也不利于社会团结。所以在这种思考之下，我们就最后一种。就是以65岁以上的所有老人，只要你是中华民国国籍的人，你在
这个退休以后都应该领到一笔用税收的方式来的。那税收方式当然它就可以课征到，我们税制当然要改革，就可以课征到比如说富人的或资本税的部分，那来挹注这个基础年金，让所有人在退休以后都可以领到8000块以上的。的退休金来做一个基础，也就是他会有最基本的这个保障，对，是人人都有一个基本的保障，不管你，对，而且不管你过去在你工作生涯里面表现的好或差，或者是你的赚的钱多或少，你储蓄多或少，你至少在退休的时候都有一笔可以基础保障，不至于让你这个无法满足你的生活所需。所以其实年金改革它绝对不会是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它是一个整体在制度上面的一种规划。今天非常谢谢佑学来接受我们的访问，希望下次有机会来继续请教。我们要特别再去关注年金改革问题，千万不要让它变成简化不同的世代之间的争斗，不同的职业别的争斗，它真正的对象是在政府的身上。我们今天就到这边，下礼拜空再会，拜拜拜拜。牵在手中的幸福消失不见。